今天来修个30来年的老镜头，佳能2870 2.8，发布于1993年，跟它同时期都是EOS5这样的胶卷相机。佳能5D 第一代要在它后面10几年才发布。当年刚接触摄影，买了个5D2，没钱了，搞这个老镜头用。没想到这么多年过去了，又再遇到它。镜头现在是摔伤了，镜筒晃动，开关键断裂，成像虚焦，属于上了年纪又遭遇意外。我们看看能不能救救它。先拆下镜头后卡口，再拆后筒，然后拆下主板。可以看到支架筒固定卡口的几个螺丝孔都摔裂了，这个老型号没有零件可换了，一会儿修复一下。接着拆下支架筒，拆下对焦筒，内组固定镜筒的螺丝导柱都松动了，把螺丝紧固好，依次调整各个导柱到转动顺畅。对焦开关键卡口断裂掉了，打胶粘好，依次装回各个镜筒。试一下内镜筒紧实不晃动。把卡口的螺丝也打胶固定好。装机测试一下，功能都没问题。户外测试下对焦成像，没法和现在的新款镜头比锐度、色彩，但是能恢复到可用状态了。维修完成。